这一期来装 Shimano Complex XR，感谢抖音钓友淘气不吃鱼提供的轮子。你好，我是爱拆轮子的钓友小蒋。首先来装机身，握把里面放入垫圈，相近轴承，轴承上方放上固定片，然后拧上3颗螺丝。黑色塑料零件插在握把这个地方，来到框架相近轴承，这3个零件组成了第一颗传动齿。传动齿放在这个位置，从顶部插入轴，白色的塑料小轴套放在这个位置，把第2颗传动齿放在白色轴套上方，插入麻花棒，把它捅进传动齿孔里。麻花轴底部放上2个垫圈，然后盖上白色盖子，放上固定片，拧上螺丝。接下来装半月销，套上垫圈和白色轴套，把半月销镶进零件孔里，贴上固定片，拧上2颗螺丝，把主轴插进框架，在这儿插入固定轴，小齿底部套上2个垫圈和轴承，从顶部套上轴承。下一步，把所有零件镶进框架，灰色橡胶圈贴在框架这个地方。把大齿放进框架，然后盖上握把。黑色长螺丝拧在这个位置，银色短螺丝拧在这个位置，剩下的螺丝分别从框架的2侧拧进去。接下来盖上黑色固定片，拧上3颗沉头螺丝，框架顶部套上橡胶圈，装上单向轴承，拧上3颗螺丝，单向轴承上方套橡胶圈，金属内套套在小齿上，测试一下单向轴承的功能。盖上防水盖，装上底部装饰盖。接下来装过线环，过线环轴上套垫圈，把轴捅进线挡孔里，金属环内部套上橡胶圈，白色轴套插进金属环，小轴承捅进白色轴套。过线环轴上套黑色底座和白色塑料环，把组好的零件套在轴上，顶部放上黑色环，盖上小耳朵，拧上螺丝，螺丝不要拧紧，然后来装转塔，把小盖子贴上去，从顶部拧上螺丝，转塔另一侧放上线挡回弹拨杆，然后把弹簧拨杆组装好，弹簧拨杆放在孔里。盖上侧盖，拧上螺丝，弹簧拨杆要插进这个孔里，把线挡套上去，拧上螺丝，转塔对侧孔里放进弹簧和顶针，套上小耳朵，放上垫圈，拧上螺丝。最后一步，拧紧过线环螺丝。测试一下线挡开关功能，把转塔套上去，金属环按照这样的方向镶进螺母，把螺母拧上去。放上装饰盖、垫圈、防水橡胶圈，最后套上螺母固定片，拧上螺丝。接下来装线杯，轴上套垫圈和发声齿，底座上套轴承，锁上金属环，对齐螺丝孔套上去。0.89号六角拧上紧钉螺丝，拧好后垫上垫圈，线杯这里放进轴承，锁上挡簧。放入2片刹车片，锁上挡簧，套上线杯，最后装线立盖，盖子孔里放弹簧和顶针，六角螺母放在中间孔里，螺母上方垫上垫圈，放上粗弹簧，小盖子里放入垫圈，把它盖上去，锁上挡簧。最后一步，套上橡胶圈，拧上盖子，装上鱼轮摇臂。OK， 这颗轮子的组装工作就完成了。我是小蒋，下期再见。